狗到老祖神兽火炉神烧火棍，竟然可以直接将到王境强者给下掉。就在刚刚，唐道然获得老祖神炉中的上古四风神体，后辈唐道然多谢老祖的再造之恩。 我管你是先天灵脉侠者，无论用什么办法修复灵脉，也还是会留下眼睛。而这四风神体正好适合你。在听着自己老祖教导的同时，一枚玉简浮现在唐道然。道然，你妹妹唐彩在白鹿书院被夜雨墨打成重伤，浑身修为被废，她的下一个目标是你，速回唐家商量对策。夜雨墨，你这是在找死！ 老祖，小唐只要快速赶回东域唐家一趟，等我解决完我妹妹的事，弟子再回来服侍您。以你现在的实力，化神境五品以下都不足为虑。记住，你是我的后人，出门在外不可辱了我的名声。弟子定不辱命。不过也一开前，道然还有一事相求。但说无妨，这是我师尊，是个灵魂体，师尊他对于我来说亦师亦友，还请老祖帮其重铸肉体。小事一桩，你放心去救你妹妹吧。 对了，你这次出山，老祖我也不知道送什么。这个你拿着防身吧。老祖，这是。哦，这就是普通的烧火棍。老祖，你可真的够狗的。妹妹，你放心，我已经得到老祖的机缘，现在我就去为你报仇。叶家，叶雨墨，给我出来受死！ 哟吼，这不是唐家的废物家主吗？怎么搞残了的天才妹妹来了个废物哥哥？这是想多被我弄残吗？今日叶雨墨必死，我唐道然说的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保不住他。院长，唐道然并不是我们学院的学生，要不要我把他撵出去？省得等会出什么问题。既然他想来送死，那我们就成全他。反正我们已经和唐家撕破了脸皮。 四风战体，力量解放。卧槽，上古战体，那不只是传说的存在吗？唐道然，你该死！居然敢击杀我们白鹿学院的天才弟子！现在谁才是废物？去地狱掂量掂量一下吧。 我给你两条路：一，将你的上古战体交出来，永生囚禁在我们白鹿学院；二，一道泽境巅峰的实力欺负一个后辈，这做法也就只有你这白鹿学院能干出来了。哟呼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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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对付你这种不要脸的老狗，烧火棍足矣。哼，狂妄小儿，看老夫现在就一击翻山印灭了你。这是棍意，而且还是大圆满的棍意。罗不足，我爱你，老祖牛逼。一日过后，白鹿学院步入唐家，俯首称臣。后人唐斗然重振唐家，完成第二重试炼，奖励老大亿万年功力。无敌，实在太寂寞。你们两个现在的实力也太差了，接下来我安排你们去历练。这是星陨地图，乃是上古灵族留下来的无数宝藏，要是你们能找到，就属于你们的了。嘿嘿，老祖让我们去历练，怎么也得给我们两个一人一把上古神器吧。嗯，这是倾城剑，是不朽神兵，给倾城你的。至于你吗？老祖，我什么都可以，是神器就行。这是我的一丝头发，给。老祖，你偏心。去你丫的，爱要不要